而我们今天在这里缅怀孙中山，研讨孙中山，我想是占尽了天时地利和人和的。从天时上来讲，今年是孙中山先生诞生150周年，明天是孙中山先生的生日。那么应该就在此时此刻，在北京正在举行非常隆重的纪念大会。从地利上来讲，香港对于孙中山的思想和革命事业实在是太重要了。刚才丁教授已经给我们做了非常详细的一个介绍。可以说，香港对于孙中山成为一个具有现代意识的一个领袖，和澳门、广州、檀香山这些地方联合在一起，是一个非常关键的环节。那么，孙中山在香港也是留下了许多的足迹，在香港有专门的孙中山史籍径，我想这个也是非常值得走一下的。那么从人和上来讲，我们今天这个论坛在座的都是青年领袖。那么孙中山当然在他还是青年的时候就已经是一个青年领袖了。那么后来成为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历史的伟人，他的事业和他的思想对于中国的影响，不局限在他活着的时候，而是长久的影响到他身后，影响到今天。所以从这个意义上，我们今天许多青年领袖能够集聚在一堂，来缅怀孙中山和纪念孙中山、研讨孙中山，也是一件十分有意义的事情。那么孙中山为什么在历史上有这么高的一个地位，能够得到这么高的一个尊崇？孙中山在做什么？其实简单的说，孙中山他一生屡屡的奋斗，最重要的是要做一件什么事呢？我的理解，孙中山就是要把中国变成一个现代国家。他所做的一切都可以在这个意义上进行理解。那么要把中国从孙中山所生活的那个时代的那样一种状态变成一个现代国家，需要做什么？孙中山一生的奋斗可以说给了我们非常重要的几点启示。第一，要把中国变成一个现代国家，要领导中国走向一个现代国家，首先是需要树立一个高远的目标。那么孙中山在这一方面，他走在时代的前列，让我们是非常敬佩的。我举2个例子。第一，孙中山很早就提出了创立合众政府的这样一个设想，就是要把中国变成一个共和国家。我们在学习近代历史的时候，可能我们翻所有的历史教科书都没有例外，都会在逻辑上先叙述康有为、梁启超的变法，然后下一章才会轮到孙中山领导的辛亥革命。可是我们再把时间仔细的核对一下的话，我们发现孙中山提出创立合众政府的时候，康有为和梁启超的变法思想都还没有来得及产生和得到广泛的传播，更不用说他们后来所标榜的立宪思想。从这个意义上来讲，孙中山领先当时的他的同时代人，其实不止一代。再举一个例子，孙中山把民族主义发展到中华民族的这样一个国族的概念，这在当时对于中国来讲，乃至于对于今天的中国来讲，意义也是非常重大的，使得我们的整个国家有一个大一统的这样的一个取向。这是孙中山给我们提出来的第一点的历史的启示。那么第2点，孙中山又不仅仅只是一个有理想的，或者是给我们指出一个非常好的远景的一个人，他又十分强调要实现这样一个目标，要把中国从传统的社会变成一个现代国家，需要坚实的社会基础的工作。因此孙中山对于
在这个过程中间如何建立一个牢固的现代国家的社会基础是十分重视的。我还可以再举2个例子，比如说我们都非常知道孙中山强调铁路的建设，他的实业计划可能知道的人就更多了。那么孙中山为什么要强调对于铁路的建设呢？就是因为中国太大了，在孙中山那个时代，中国的整个的一个中国的版图会让每一个人都觉得中国的一个地方到另一个地方太遥远了，整个国家几乎没有办法给它连成一块。如果没有一个便捷的交通，没有铁路能够把这么辽阔的中国连接在一起的话，中国的统一都成了问题，那怎么还可以成为一个现代国家？因此，铁路建设在孙中山那里不仅仅是为了解决一个交通的问题，它有更深远的一个考虑，就是要使中国成为一个大一统的现代国家，必须要奠定一个把整个国家连接在一起的基础。那同样，孙中山也不仅仅是关于重视铁路的建设，孙中山同样也非常重视公路的建设。当到一个地方，人们说中山先生，你重视铁路，我们这里你能不能帮我们呼吁一下，也修一条铁路啊？修从我们这个县修到隔壁那个县。孙中山就跟他们说，他说铁路是连接比较远的地方，那么在一个县之内或者是一个小的区域之内呢，主张修公路。孙中山修铁路修公路为的是把中国联系在一起，同时把中国的城乡打通，把中国的内地乡村和都市和已经具有现代色彩的一些小的区域，再通过这些区域和整个世界联系在一起。那我们知道，这个也是我们今天一个现代国家所必须具有的先决的条件。再举一个例子，孙中山的许多理论著作里面呢，有一本可能大家也都知道，但是绝对没有很少有人能够从第一页翻到最后一页仔细去读的一本著作，就是《民权初步》。为什么这本书我们读不下去呢？因为太枯燥了。他这本书写的是大家应该怎么开会，开会应该怎么主持，应该怎么发言，怎么决议，非常详细的一条一条的罗列下来。那孙中山为什么要费这么大的功夫去参照了许多西方关于会议通则的这些方面的著作来写这样一个书呢？就是因为孙中山认为，我们要进行民主，首先必须要做到最基层的人民的这样一个民主的能力的训练，民主能力的培育。因此，他把民权初步作为他的学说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方面，作为建国方略的一个组成部分，并且在总理遗嘱里面是把建国方略作为最重要的文献点出来的。从这几个方面我们来看到，就是孙中山不仅仅是有一个对于现代中国的高远的目标，同时他也非常重视对于这个现代国家形成的社会基础的建设的工作。那么由这2点启示，自然就到了第3点，就是孙中山先生在那样复杂和落后的一个环境，他并不以人民的程度高下作为一个理由，并不以人民的程度不足无所作为，而是非常注意发挥先进的作用，发挥青年的作用，积极进取。孙中山对于青年非常重视，对于学生也非常重视。孙中山他在成为一个领袖的时候，其实他自己就是一个青年。那么追随孙中山进行革命的，参加他的革命事业的，也大多是比他更年轻的一些青年。那么孙中山对于青年的重视，在历史上其实也是有2个例子是足以说明的。第一，在他领导反清起义、反清的辛亥革命的这个时期，他的主义的宣传和依靠的对象主要就是留学生、青年学生。
同盟会的建立，它的主体也就是留学生。黄花岗72烈士，我们看到都是一些牺牲的青年的精英，这是一个时期。那么到孙中山晚年，我们看到孙中山又非常重视青年的这种朝气。到了1923年、1924年，孙中山之所以容纳共产党人加入国民党，推动国共合作，其实很重要的一条理由就是他看到了当时中国共产党人的这种朝气，因为当时的共产党员普遍的比国民党员要年轻1倍或者2倍。那么也正是看到了这种朝气，孙中山实行了国共合作，并且使得国民革命的面目呢焕然一新。这就是我们看到，其实青年在中国从传统到现代的这样一个进展中间，在中华民族复兴的这样一个事业中间，它在不同的历史时期都发挥了非常重要的作用。那么我们相信，我们今天纪念孙中山，缅怀孙中山，其实也会深刻地体会到孙中山对于青年的重视的意义，对于青年在中华民族伟大复兴和中国向现代国家进步的这样一个历史进程中间所发挥的作用的这样一种重视。我们也相信，我们的青年一代会在中华民族伟大复兴的这样一个事业中，会有更多的一个贡献。